奶奶送给你，哈，希望大家迎向光明，平安健康，哈。今年的年菜里面一样有好七份，这个是长辈票选还蛮喜欢的东西。一手提灯迎光明，一手年菜送温暖，象征好运旺旺来的凤梨灯笼是志工们亲手制作，要送给独居的庄女士。你呀，哎，还有摸肉，这也是过年应景的。祝阿公阿嬷平安健康，我捐200元给您买年菜，要吃饱饱哦。好，谢谢你们。小朋友们写的手写卡片最暖心，志工们日常的关心让他最窝心。他们很关心，常常关心，还叫我们过去拿便当。谢谢他们，很好，同学们都照顾我，能活到现在。年菜送餐，让快70岁独居又有大肠癌的他减轻许多负担。对长辈来讲，他其实对于那个年节那个期待感，其实会有更大的感受。这个时候如果有人来关心他们，他们其实是会格外的开心。志工和企业共同努力，让独居长辈也能感受温暖，欢喜过好年。大爱新闻，世宇晨、郑瑞平，高雄报道。